哥作弊，这什么大炮这样抓他们什么都有。那必须的，这买卖一天干的跟够呛。怎么的呀？嗯，哪有什么人？都卖爆了！哎呦我的妈！你看二哥吐吐水。二十。二哥现在属于老顾客。是吗？那真的。主顾呗。就是没有钱，就是不知道给钱。没有事，二哥不差事。来超市上他家，这样上拿就是打就行。一会儿吃渴了还得喝点水。那必须的。有点干吧，月底快结。有点干吧，月底快结。你这么一会儿吃两袋了，这第三袋的会别吃了，你俩回家做饭得了呗。不爱住啊。不爱住不行，在这吃呗。你这个方便面，不爱吃方便面，你擀点面条儿。也行，我俩鸡蛋的。你家要说卧鸡蛋就卧鸡蛋，我等我哥一会儿回来做饭。你哥回来了，也能吃啊，不行俺们还能喝点。你这怎么吃？我这咋了？这在这怎么吃？不闹不是，我这咋了？通红了，哎呦我，你怎么了？你那有情况呢？有啥情况啊？我跟谁有情况？花姐啊，哎，一涵来了。文哥，你怎么在这儿了？我可这不正常啊，哥呀！我事儿也知道吗？他知不知道呢？我过来买酱油还不行啊？你可拉倒吧！那酱油有没有一箱？一天一瓶。峰哥，你不能拿酱油当可乐喝吧？那不是，咸的呗。哈哈哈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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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挺好吃的，那我也回去了。拜拜，拜拜啊，拜拜，拜拜，没有事来啊。啊，老杨上车。那我呢？走上去吧，上。你怎么变了？哈哈哈哈哈！走啊！行吗？把钥匙门拧开，拧不开。自己走啊！你来了，真能耍怪呀！二哥都叫二哥呢。别！咱主意多上，买个好东西。站着，他干啥呀？俺大老婆也上来。啊。你干啥？我姐来了吗？带我进城买两套衣服。是吗？嗯。上我家。上我家干啥？上家干啥？什么职业病？对呀，你去他干嘛？走走呗，走。文姐一块都领着走。姐，我姐是不买衣服，先走。你先来。着什么急呀？我电话啊。不是着什么急呀？咱姐跟一块去。啊，等我，等我，等我，先回去。先回去，我先回去。走，换车，换车。啥？班级一来都领着套。我过来干什么玩意儿？不是，飞扬、啊，你说你上街里，你也没买点菜回来，就空拉爪了。我去买了，我姐爱吃的牛排骨去买，没有了，卖光了。这什么办法？你都找错人了，你找我呀，我就给你整了。不行啊，十分钟之内。我给你送到，我的妈去！真的都送货上门，你安排一顿呗，叫上我姐来着。这么的，叫上姐夫去。我叫上姐夫啊！我真折寿啊！喂，你叫上姐夫，你我亲自去修。喂，好，完了，拉倒啊！我教不了，教不了。你想干？东哥，我也想吃。我叫一声啊！那你叫他一声，你不也能吃上吗？你说什么呗？我打点鸡蛋得了，蹭这会儿挺好。飞啊！啊，飞来！哎呦，挺快呀、啊！那必须的，说十分钟之内就十分钟之内。二哥，你太厉害了，二哥。那必须的，你姐呢？我又没有，弄下锅我就去喊去。啊，我现在下锅。对，快，你先走。着什么急？姐夫都等着急了。着你，哎，我跟你讲，二哥，你真行。哎，我姐就喜欢说到做到理。那必须的。对，二哥。
我那我先去喊去了啊！啊，我走了。太厉害了！我跟你讲，是爷们儿，吐唾沫都是个顶，真的。就这小牛尾骨哈，就不用什么麻辣呀，这味儿那味儿的，就清炖。这玩意儿放点姜片，它这到时候它这汤都能喝，这还好吃这玩意儿。倒去。好了，等我的啊，一会儿到那哈，你就夸我二哥，你就看来这个手势啊，你就听我就完事了。我二哥就喜欢人家跑哥，然后再说什么话，你也别当真就完事了啊。这家康老师来了，来了，进来了。哎，搁外面就闻到香味了，啥呀这是？这不牛尾骨吗？谁买的？我呀。那必须的，你就知道我想吃这个。嗯，我听小米说的，你们今天上城找了一圈没找着，小米告诉我一个电话连续叫过来了，真的，谢啥的？谢啥的吗？那，嗯，是不是飞？那厉害，二哥，你真厉害。真的，我有这牌面。嗯，因为徐老爷一个电话过去，什么这那那这的全上。啊，对。什么什么下河捉鳖，这什么大炮这样抓啥那什么都有。是哪个？那必须的，全自己养的，全自己养的。什么自己养的？野生的。真的。真的。厉害厉害厉害！你进屋吧，先进屋进屋。行，那我先进屋了。你进屋吧。嗯。下回吃什么你吱声啊。嗯。行了行了。我给你安排。行了行了，别展示了。行了行了，什么都有。意思是倒列句啊。行，下回再说呗，是不是呗？啊，说下回不一定爱吃这玩意儿，吃换别的样了，对不对？这回啊，你吃的够。来。肉都在底了啊，好菜。我进来啊。坐啊。嗯。来个锅。哎呦，还有辣酱啊，真不错呀。嗯。你跟卷冒辣酱不是有啊？来，没打开啊，大哥。没打开。哎，你看看。嗯。来。你尝尝这酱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好吃啊！好吃，多吃点。二哥刚才的表情，我看他这好好吃。二哥，你家你这牛尾骨拿行啊，不错。那必须的，说到手到风声，咱就必须得到位。行，够用够用，好吃。我跟你讲啊，飞啊，嗯，待会想吃啥跟姐夫吱声啊，姐夫。都给你安排，干姐夫啊，没事，干姐夫，你姐夫，你说话算夸我姐夫了，你眼神怎么那么好使？我就这么一下就看到了。